都要爱护的原因。如果你可以爱护一个女战俘，你就可以爱护你身边的女性。其实很多的外劳跟台湾人结婚是被买的，所以他们也没有被公平对待，他们也是被虐待。即便台湾都在发生这样的问题，所以你觉得女权真的被好好的顾好了吗？圣经过时了吗？没有，到现在为止，圣经还是最 advanced。因为神连女战俘都很爱，看到了吗？所以这是第二个，我们神要我们看到，就是你们在身份上，你们在他的财产上，你都要好好对待这一群。再来就是过去皇宫里面都是母凭子贵，可是啊，在圣经里很妙，都是子凭母贵。只要呢小老婆特别被爱护，然后那个小孩就会有双倍的祝福。可是啊，神看到了一件事情，其实到现在都还是一样哦。长子被赋予了很大的责任，就是你虽然有双倍的祝福呢，可是你要照顾你人脉的双亲，你还要继承家业，你要延续你的家族。这是这个长子为什么现在很多的那些丧礼都还是要长子遗孙捧着金猪牌啊？为什么？因为这一群人被赋予很大的任务跟责任，所以神在这里希望大家不要随个人喜好而违逆了他的好意，因为很多事情我们真的不知道神为什么这么做。所以你看到了吗？如果继承权是这样子被对待，今天不会有那么多继承财产的官司在法院里面卡关，就是因为整个社会的一个法治。其实相较于圣经是落后的，我们很落后。我们如果跟得上圣经，跟得上神的脚步，我们今天不会有那么多的问题。最后一个是父母的教养权。现在有很多虐童事件，每次我看了之后，我都会觉得很难过。为什么那些小孩子还没有自己可以生存的能力，可是他已经被虐童、被打死，可能被饿死？因为现在的爸妈其实也是扭曲的，他们根本就不晓得怎么照顾自己，何况是照顾小孩子，所以他们的管教不是过当，就是不够。可是神在这里面讲的，就是如果你真的不会教小孩子，把这个权利拿来给外面的人去教，把这个权利开放出来。所以现在很多爸妈啊，看到老师啊，其实比老师还凶。因为呢，他要让老师呢不敢动他的小孩。这是以前我妈把我带去学校都说，老师你好好教他，我不会管他，你知道吗？因为呢不会管的时候，你交给老师管，最起码有人可以帮你管。这就是神在这边的一个好意。如果我们可以更 open minded 一点，把教养的权利呢当作是一个对一个社会是有责任的，你的所有的教养权，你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对社会有责任的，所以社会也有权利来帮你做一些管教的工作。今天不会有那么多教养权的问题。当每一个家庭都扭曲的时候，小孩子就扭曲了。所以这个是我们在这里面看到的一个问题。那其实为什么要讲到那么多权利的问题？是因为当这一群人要进迦南之前，神赋予了他们很多的权柄。就是当你有很多的权柄的时候，你其实会发生很多的问题，因为你的权力太大。那个时候其实是一个神权国家，所以属灵的权柄有很多的时候会变成属世的权柄。所以长老跟祭司其实他们是有很大的权力的哦。可是权柄跟权力是不一样的。权柄它是有吸引力的。它是会让人家因为被说服、被convince，所以你愿意服从。可是权力不一样，权力是一个外在的制约，然后你不得不服从。所以你们很多时候素你做了什么事吗？今天想跟他讲一个案子，好，所以我们看其实很多时候，当我们在讲一件事情的时候啊。也许我们是有好意的啦，也许我们动机是纯正的，但是我们其实不见得是对的。所以你有时候你可以测试一下，到底别人听你说话是觉得你说的话很有道理，我愿意服从，还是因为
我的权力很大，你必须要听。你的权力是在一意孤行，还是你真的在做一件大家心服口服买单的事情？这是权力跟权柄最大的不同。但是我们看到耶稣，耶稣其实是一个很有权柄的人。我们看到耶稣，他的权柄其实是来自于他的卑微。越有权柄的人，其实越卑微。他其实是在用他的权柄服侍人。越有权柄的人，其实是越服从的人。所以我们看到耶稣愿意为神摆上，走上十字架。所以从新约里面可以看到，每个人都觉得很稀奇。刚刚讲权柄其实是很有吸引力的，是会吸引人服从的。所以我们看到，你看哦，那些文士在那个时候其实是一个非常有知识的知识分子 ，suppose 讲话是非常有权力的。可是呢，大家觉得耶稣是有权力的，他斥责人的时候，好像权力是比那些文士更大的。这就是为什么权柄跟权力不一样的原因。当权力被滥用的时候，其实呢，就算你的动机是纯正的，也是会害人的。所以在这里面，神要提醒大家的是，权力跟权柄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刚刚看到生存权、语权、继承权，甚至最后一个权利。哎，大家都有看哦，很好。教养权。好，所以会看到那么多权利的原因在这里。好，那我们倒开来看一下。其实我到昨天为止的解经工作，只做到刚才那一页，我就做不下去了。因为我就在想说，到底神让我们看到的是什么？神希望这一群以色列人进迦南的时候，是可以超越的，是可以超越时空的，一直留在那里，是可以一直存在的。这件事情讲起来很玄，就是说呢，他希望他们可以一直待在那里，所以他给了一些观念、一些观点，都是很超越我们的想象的。为什么会这样讲呢？这张照片啊，是我昨天在的地方，很有趣哦。你知道吗？这么美，它是台南的长荣中学。这个长荣中学呢，它是清光绪11年建的，在台湾，它是全台湾第一所中学。它的建筑风格是巴洛克风格。你看到下一张，这是他们的教室哎。然后你看再看哦，再下，这是他们礼堂哎。然后这是他们那个每天敬拜的地方哎。所以我真的很难想象，你知道吗？这一所学校啊的历史是全台湾最久，130年。然后你知道它建立的人是谁吗？英国基督长老教会。英国基督长老教会，所以它一开始呢叫做长老教中学，后来改名叫做长荣中学。你知道吗？我真的没有看过一个中学让我那么感动的。我们昨天的活动好像也没做什么，可是啊，我们把学校挤爆了。然后我发现那些学生啊，每一个都温文有礼，而且他们讲完话之后都会讲阿们，真的很美耶。然后我昨天在办活动的地方，其实是他们的主日礼拜堂。然后办完活动之后啊，他们的学生很乖，把每个椅子都归位了，因为他们每天早上要晨祷，超美的，你们看到了吗？来自于神的东西就是这么超越。它是全台湾第一所中学，也是最久的中学。然后它就是一直这个样子，然后每一个学生都，我觉得如果每一个学校的学生都是从这边出来的，那该多美！这就是我们看到的神给我们的一些超越的事物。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这整个章节啊，看起来好像都在侏罗纪公园，可是不是的。你们看到了吗？刚刚那些观点都是非常 advanced 的。其实神给我们的是一些超越的世界的观点，这是圣经里面看到的。圣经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就是
他比我们看得清楚，更看得清楚人性，更看得清楚这个社会的社会风气。而且啊，很神，就算他一直在讲童女可以生孩子，死而复活，可是他也从来没有再版过。这件事情呢，如果换成我们每一个人写的书，我们不知道再版到几次，因为可能过几年就觉得这个观点是有问题的，所以一直不断的再版，一直不断的再版。可是圣经是唯一一本书不用再版，但是呢，你看它是世界上销售量最多的书，25亿册哎，然后是发行数量最多的一本书，每年6500万册哎，那个单位是万哎。然后译本数最多的就是有2233种语言，就是在翻译它。哪一本书可以这么的超越？也是读者最多的书，甚至它是世界上影响力最多的书。不只是给你知识哦，而且它可以改变你的性格，它可以改变你很多很多的想法。圣经里面有1000多个预言。每4节就有一个预言，他最厉害的预言是，他预言犹太人会灭国，然后会再复活，而且真的就这样子。经过了这么久，1900年，这一群人没有被同化，还可以拥有他自己强而有力的宗教信仰，然后让他自己可以复活，把他的土地不断的再拿回来。谁说他其实？谁说它是不真实的？是传说。前阵子不是发现摩亚方舟在亚拉山上，然后被发现，然后发现这个方舟其实经过了4800年都没有腐烂，不是很厉害吗？这些东西都是真的，只是我们不了解。甚至前阵子乔治还分享过，有一个奇怪的人，这个人贾各布斯读完了大英百科全书，然后就很疯狂的依照圣经上面的所有的东西，包括去牧羊，包括留胡子不剪，包括他可能吃的水果都是要超过5年以上的，然后就发现说他老婆没有觉得他疯了，但是呢，他看到。原来真的可以照着圣经的指示去生活1年，然后他还觉得说他去牧羊是在训练他自己的管理能力，所以你看他是不是真的很仙？第二个是，其实圣经我看到的是它有一个超越人心的原理，就是神原来是非常的爱那群弱势团体的。那因为神看到的不是你现在的财富、你的地位，神看到的是你是他孩子的位分，你的尊严。所以他特别说，你们要把一些栽种的果子，不要摘完，然后要留下来给一些寄居的人，给一些弱势的团体，让他们可以有饭吃，让他可以去捡。然后甚至他也说，和你们同居的外人。你们要一样爱他，虽然他可能不是本地人，但是呢，你们也曾经做过寄居的人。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世界上都是寄居的人。最重要的是，其实我发现神真的是，真的是一个很让人感动的人。我们看下一张照片，你们看到了吗？我们都是寄居的人。前阵子，其实现在还在发生叙利亚难民，我们跟这群难民是一样的，我们都是寄居的人，只不过他们现在没有了家，所以他们必须要在这个世界上流浪。这个人的处境就是我们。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没有像神一样超越人心的怜悯，我们的下场就是跟这个小孩子。小艾伦一样，因为我们都不爱我们身边的人，然后我们也没有把神的话当话，所以我们就会成为这个寄居的人一样。所以你可以看到，
我们每一个人都一样。前阵子立委在骂，就是万华区的难民，这流浪汉，是一个很老人的问题。可是你看哦，我们谁有权利说那些难民的问题，谁做的怎么样？我们连我们旁边的流浪汉都没有想到管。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寄居的人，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没有办法好好的pick up神的话，然后活出他的爱，我们每一个人最后就是像这个小艾伦，在沙滩上，在那天国的沙滩上，我不晓得我们会在哪里。所以最后2张给大家，就是我看到就是有很多事情我们真的不明白，但是我看到圣经里面有很多的 plan。你们相信神在这里面有他的计划吗？我们都有很多的权利在这个地上，权柄。但是如果你的权利跟权柄是与神同在的，那么你就是 right， 就是对的 ，right now 就是对的。所以那个分享给大家，是我这几天的看见。好。做结束祷告。主啊，谢谢你。主啊，圣经里的语言充满了这是生命的奥妙。主啊，也许我们很多时候都不了解你为什么这么做。主啊，就求你更多来怜悯我们，怜悯我们的弟兄姐妹，让我们每一天在读你的话语的时候，你亲自来启示你圣经里面生命的语言，亲自来成为我们的帮助，亲自来让我们可以拥有来自于你的盼望，走在你蒙福的道路上。主啊，我们即将要跟上你的脚步，主啊，请保守我们每一天都活在你的祝福当中。主啊，感谢赞美你，我这样的祷告，感谢祈求，是奉靠耶稣基督永远得胜的名。阿门。这集要跟我们拍，用他那厉害的照相。